精卫填海。古时候有一个美丽的活泼的小姑娘，名叫女娃。她是炎帝的小女儿，爸爸可喜欢她了。有一天，女娃一个人到海边去玩，一不小心掉进了大海里。女娃不会游泳，就这样，一个美丽可爱的小女孩被大海淹死了，再也见不到她的爸爸妈妈了。女娃死后，变成了一只小鸟。她的啼叫声听上去很像在叫精卫，精卫。于是人们就把这种鸟叫做精卫鸟。精卫鸟发誓要把大海填平，它每天从早到晚飞来飞去，不停地用嘴叼着石子和树枝往大海里丢。直到现在，海边上的精卫鸟还总是叼着石子往大海里扔呢。小朋友，虽然一只小鸟是不可能将大海填平的，但它的意志是多么的坚韧不拔呀。我们应当向它学习这种坚韧不拔、持之以恒的精神。只有这样，才能做好每一件事。